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非选择的第一题哈。他说有甲、乙、丙三位候选人参加村长的选举，选票类总共有1800张，那得票最高的是当选，废票类不算任何一个候选人。那么假设全村有4个投开票所，那第一、第二、第三投开票所已经开完了，那剩下第四投开票所还没有开票哈，那得票数大概像底下这个。那回答下列问题：第一个，分别写出甲、乙、丙三个候选人的得票数。那么甲在第一个投开票所是200，第二个投开票所是286，第三个投开票所是97，所以甲的票数啊就是200、286、97，把它加起来进一，所以是583票。一样的道理啊，乙在第一个投开票所是211，第二是85，第三是41，所以呢我们把它加起来啊，这里是7，是3进1，所以就是337票。那么丙啊，在第一个投开票所是147票，第二个是244票，第三个是205票，那么我们也把它加起来，11、16进1、9，所以是596票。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目前是丙是最多的。好，这第一题大概就完成了。再来我们看一下第二题啊，他说程一啊，分别判断甲乙两个候选人是不是有机会当选村长，那解释或者完整写出你的解题过程。那我们先来看乙，因为乙比较单纯，乙目前只有337票。那么假设第四个投开票所有是250票，全部都是乙独得了，那么乙的票数会变多少？这边337加上250，所以它加起来就会等于587票。那你看哦，第四投开票所全部他独得的时候，他才587，还比丙来的小，所以是小于丙的。那么因此啊，乙绝对不可能当选。那我们要怎么写呢？乙不可能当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乙假设全拿250票。仍比丙来的少，所以乙是不可能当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甲有没有可能当选呢？甲目前已经583，那么第四投开票组还有250张票，全部倒给他加上250以后，他大概会跳到800多，那一定会有当选的机会。那所以这道题目如果我们单纯只是要作答的话，那我们只要回答说甲有可能当选，因为他加上250张票以后会到833张票，一定是第一名。那可是在实际的情况里面，我们在选举的时候有人会提早宣布当选，即使票还没开完。那为什么他有资格可以宣布提早当选呢？我们以这个例子来精算一下哈。甲目前比丙来的少，少几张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，596减掉583，少13张。换句话说，甲只要再拿13张就追平丙，那再多一张的话就当选了。所以这250张里面，他只要拿的比丙多14张票，那事实上呢就当选。那我们把这250张里面的14张抽出来，剩下236张。那这236张它可以跟丙平分，就是118张啊，236除以2就会等于118。再加上他要赢的这14张票，所以就是118加上14等于132张票。所以甲事实上只要再拿132张票，他就笃定当选，他就可以提早宣布当选，这是实际的情况。但这一题问的很简单，他只是问说有没有机会，那当然有机会啦。为什么？因为甲再拿250张的话，那就会来到833张，那就比乙跟丙都来得多，所以当然是有机会的。这样其实就可以简单把这一题给做完。那只不过在实际的情况之下，我们要去精算说他再拿几张票就可以当选的时候，是利用这样的一个算法。这是第一题。